今天的美食拉吧机，我们要在限定的时间内完成抽数的料理。我们的菜色有这些，然后我们限定时间有5分钟、10分钟、15分钟。如果抽到5分钟的话，就撤选。我的天，我的腿怎么老是不明显？我大腿，我小腿，海天连成一线天。我努力想减肥，却又减成 A 罩杯，连我国小同学都在笑我衰。每天穿高跟鞋，结果换来萝卜腿。我不吃，只喝水，泡咖龙咖喱弄碎。现在开始我们的10分钟挑战赛，我们要做味噌鸡肉串，好挑战！开始。脚坏脚坏，你在哪里？先肉咯，然后我要先什么我找不到你。小腌肉的酱锅，肥肉萝莉，想你想你想你好想你。我有蜜大腿，最流行的大腿，还有一双找不到脚踝的小腿。我有蜜大腿，我还有露露腿，肉肉的你捏起来才最有感觉。我有蜜大腿，最流行的大腿，什么长腿辣妹都没有比我美。我有蜜大腿。好，我们继续，剩多久了？很可怕。不知道，看一下，这个要拌一拌哎，像现在这样子，把它弄得很细致。发现有肉没有切，没有切散哎，这个有点可怕。那时间来得及吗？等一下，快一点啦！剥的比较快，被我弄得很恶心。我还是继续就是好好切它好了。现在调的差不多了，我想试吃一下酱。那只是一场游戏，一场梦。虽然你影子还出现我眼里，我不知道怎么讲一个很怪的味道。有点咸。那我们现在要把肉放进去里面抓腌咯。那像现在这样子抓腌一下就好，然后因为时间关系，我们就这样子开始串吧。这一块有放。散落空中，随着风摇曳的很自由。每当夏天，我吹着温暖的风，我们的故事简单却很生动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放进去烤箱。在我的手中，我将我们曾经的感动。好。好，去烤箱。我们现在等20分钟就可以开始吃喽。今天做的味噌鸡肉串烧完成。那我们现在要来试吃喽。试。好，很大块，其实还可以耶。其实我觉得我好像酱油加太多了。像我们刚刚像那种命案现场，有没有？对啊。它其实就是你知道还蛮好吃的。我觉得我们做的有点硬，可是还是可以接受。有成功啦！有成功，你们可以看我们下一支影片哦。下一支影片就我们这个是青少年喜爱的夜间宵夜，下一组是那个老人清粥或什么之类的，要不要试吃？喜欢的话欢迎订阅我们哦，我们会给别忘记秘密通天呀！突然很想，不要浮夸哦，分享的。Time is like an ocean, singular but broken. We are wooden pegs on a board. Sudden like a rainstorm, a voice it pours from heaven. Is this your final 我们 word? 为了收而已。刚才那个分的小部分，然后刚才烧开始，生命的黑手。
把来了给我出